观众朋友们好，这里是大时局，我是邵峰。重磅三讯号同步炸场。第一，美国财长贝森特10月26号放话，美中谈判架构非常正面，议题直指 TikTok、稀土、农业、芬太尼与双边关系。第二，川普抵达马来西亚10月30号，韩国川习会倒数，美方全程高调，北京却至今不敢证实。第三，川普在吉隆坡连签关键矿产协议，稀土供应链去中化加速，直接掐向北京的命门。说白了，会还没开，局已经摆好。一边是川普的扑克打法，快狠连环压，另一边是习近平的围棋思路，拖时间扩地盘打持久。可问题来了，扑克输一局还能重来，围棋错一步可能整盘皆输。中共四中全会刚落幕，经济冷成霜，军中清洗未停，北京还想靠稀土和不买美国大豆赌一口气。这场川习会是谈判还是一场豪赌？川习会即将登场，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10月26号表示，美中两国最新一轮贸易谈判在两国元首会晤前建立起非常正面的架构。贝森特表示，双方讨论了农业采购、TikTok、芬太尼、贸易、稀土及整体双边关系等议题。美国总统川普10月26号抵达马来西亚，展开亚洲访问行程。川普这次亚洲行的重头戏正是10月30号在韩国与中共党魁习近平举行高层贸易会谈。然而，对于举世瞩目的川习会，中共至今还没有证实。英媒 BBC 中文10月26号报道，川普的亚洲一周行关键目标正是与习近平的会晤。如果能签署新的贸易协议，此举将为美国企业创造机会，同时让关税收入流入美国国库，势必成为川普亚洲行的核心焦点。而协议成败的关键正是川习会。对于习近平来说，与美国争霸是他长远的计划，但从眼下来说，习很想在与川普的会晤中成为更强硬的一方，所以他尽量用中国对稀土的暂时的垄断制造谈判的优势。稀土是制造半导体、武器系统、汽车甚至智能手机不可或缺的矿物，这是美国企业生产所需要的。同时，中共刻意不购买美国大豆，给美国农民制造痛苦，这对于要让美国再次伟大的川普是不可接受的。川习会还没登场，中美互相之间已经拼得刀光剑影了，就看谁能笑到最后。日经亚洲用西方的扑克和中国的围棋来比喻美中这场博弈。日媒分析称，北京似乎得出结论，长期的贸易战对川普的伤害大于对中国的影响。川普给外界的印象是，他非常渴望达成漂亮贸易协议，因此外交人士认为，如果中共拒绝做出实质性让步，川普将毫不客气对北京进一步加压。所以外界认为，就算在川习会上达成了贸易协议，但单凭这个协议也无法弥合中美两国在贸易和高科技领域的根本分歧，因此中美迟早会爆发更加激烈的对抗。如果把这场对抗看成一种比赛，川普的谈判风格很像打扑克，他会向对手施加压力，要是对方不屈服，他会加大施压的力度。在扑克游戏里，每一轮只需几分钟就能结束，胜负取决于胆量、本能和迅速判断的能力。习近平的策略像是下围棋，这种游戏讲究耐心和包围策略。围棋棋盘为19×19，共有361个焦点可下子，每一步都在权衡影响力和地盘。职业对局可能持续数小时，甚至几天。围棋中的胜利靠的不是突然袭击，而是逐步积累优势。据中共外交专家和其他消息人士透露，从去年开始，习近平领导的团队已动员全部经济顾问制定一项保密战略，目标是赢得与美国的贸易战。他们的结论是，最能扰乱华盛顿的方式是限制稀土出口和减少对美国农产品的进口，这样
中共把稀土、大豆和其他贸易手段放在关键位置，仿佛在下围棋。更早之前，中共为了赢得这场地缘政治的围棋比赛，早就安排了一带一路。2010年代初，中共推出了一带一路倡议，推动跨境基础设施建设，设立亚洲基础设施投资银行，为这些项目融资，扩展上海合作组织。这是中国、俄罗斯和中亚4国在2001年共同创立的政治、经济与安全合作机制。对于川普来说，不利因素是他的任期将在2029年1月结束，而习近平似乎正在为长期执政铺路，让中共的围棋策略一直持续下去。对于习近平来说，他的缺陷在外人看来显而易见，在习的核心圈子里，没有人敢对这位独裁者直言不讳。所以，如果习近平持续做出错误的决策，也只能让错误不断延续下去，没有人纠正。新加坡前外交部常任秘书、知名评论员拉比哈里·考西坎对中国的未来提出了警示。他指出，中共对外努力营造自己擅长长期战略形象，但经常在现实中碰壁，例如毛泽东的大跃进和文化大革命，这样的灾难性政策在中共历史上比比皆是。美国却不一样，美国的实力与韧性不在总统个人，而在于其创新能力，而创新来自民间而非政府。因此，在长期的战略竞争中，美国掌握着许多优势因素。日经亚洲做出这样的结论，在扑克中，失败可以在下一局很快挽回，而围棋中的败局却很难扭转，这也正是中共的致命弱点。所以，从10年、20年以至更长的时间视角来看，中共还能保持当前优势吗？至少，美国和西方已经在建立自己的稀土供应链了，而且川普10月26号还在吉隆坡与东南亚3个国家签署了一系列贸易和关键矿产协议。华盛顿正寻求在与中国的贸易战背景下实现供应链多元化。川普就这样一步步拿掉习近平的稀土棋子。从短期来看，习近平也处在不利的地位。如果想对抗美国，首先要平衡来自国内的挑战。中国经济已经走进青年失业率居高不下、房地产危机、地方政府债务不断攀升、民众信心不足和消费意愿低迷的困境。纽约时报10月24号报道，随着失业率成倍增长，收入却不断降低，中国人过去买的消费热情不复存在。国内消费低迷，这正是中共最高领导层面临的一个重大难题的核心所在。中共刚刚结束的4中全会为将来5年的经济发展描绘大饼，这张大饼的重点是科技自立、科技创新等与美国争霸的方面，但对中国百姓的现实疾苦没有任何帮助，因为中共最新的5年计划正在让中国经济结构失衡的天平更加倾斜，中国普通民众将在经济困境中越陷越深。今年35岁的陈女士说，我觉得经济环境比较差，所有人都很难找到工作，而且找到工作的话也很容易被辞退。她有一个3岁大的女儿，丈夫在金融行业工作，但没有稳定职位。她一家人目前主要依靠积蓄生活。陈女士名下有4套公寓，其中3套供家人居住，另1套出租，但她的租客最近要求她降低租金。她说，现在好多人都退租了，租金也不像前几年能收入很高，大家都想降租。为了刺激经济，北京在2024年启动了一项消费品以旧换新计划，鼓励人们用旧家电和汽车换购价格更实惠的新产品。今年这项计划又扩展到了智能手机和其他电子产品。这一举措最初带动了一波消费热潮，但如今热度正在减退。日本野村证券的首席中国经济学家陆挺指出，如果该计划再延长1年，可能会对那些为吸引买家而大幅降价的企业造成伤害。
在一家医疗器械公司工作的唐颖认为，降价不一定就是你想买的东西，没有需要，人们不会为了补贴特地去买东西。唐女士所在的公司正在裁员，她说这让情况有点紧张。她以前每年会花数千美元购买奢侈品，但现在大幅削减了开支。不过她确实利用补贴更换了一台坏掉的空调。陆挺认为，要让消费者放下心来花钱，中共就必须解决老百姓的后顾之忧，修复养老金体系。目前中国超过一半的退休人口平均每天仅能领取约1美元的退休金。这是中国消费问题的核心，因为如果你不想在退休后陷入贫困，那你就只能存钱。但是中国的中年女性，她们上有老下有小，她们过去曾经是热衷买的购物狂，今天却对买东西索然无味。45岁的黄伟佳和42岁的珍妮吴就是这样，他们是一家社区护理诊所的医生，月薪差不多1万块。就算是这样，吴女士也说，这个阶段消费会比较大，所以感觉开销特别大，存不下来。她有2个10几岁的孩子，每年在孩子的课外学习上花费高达5万元。黄女士则说，他们这一代人上有老下有小，开销最大。她说，她的父母现在年纪大了，病也多了，不像以前可以边花钱边存钱，现在却存不下来了。中共要想振兴经济，必须要放松中共对经济的控制。可糟糕的是，中共正朝反方向疾驰。中共官媒新华社10月25号发表评论员文章称，“15.5”中的6个坚持党的全面领导排在首位，这是关系党和国家前途命运的基础。史丹佛大学中国经济与制度研究中心资深研究员许成刚指出，5年规划是党控制全国经济的一部分，它的基础就是社会主义制度，也就是说，中共要控制一切，重要关键的资产都归国有。在许成刚看来，中共的这种计划经济是按照计划达成事先规划的数量标准。中国制造2025结果却是让中共控制全球很多产业链，但中共的政策却忽略了为了什么的问题。他没有人，只有党，所以他忽视社会福利保障。中共对经济开出的解方更是自相矛盾的。例如，中共4中全会前夕，李强召开经济形势专家和企业家座谈会，请专家为做好经济工作和推动“15.5”发展积极建言献策。期间又称，要持续用力扩大内需，做强国内大循环，不断形成扩内需的新增长点。可是，按照中共国家统计局数据，消费者物价指数和生产者物价指数持续下跌。据许成刚分析，物价指数的持续多年负增长显示中国已经陷入通货紧缩，这是非常严重的经济危机。他认为“15.5”很可能将资源集中在发展技术，原因是要和美国竞争，但在国家赤字严重、地方欠债严重的情况下，仍持续投资在技术层面，并不能推动经济增长，因为目前问题在于需求不足，而不是供给不足，与高端科技技术的发展无关。他说，中共的投资计划及战略布局，占领部分产业链，展现自己在技术上有能力，但实际上他和他自己的经济是冲突的。共产党统治的这个制度从来不会把内需真正当成他的目标。不过，中美两国距离战争只有一步之遥，川习会如果能让冲突缓和下来，也是不错的成果。中共危险的军事挑衅，分分钟都可能让中美关系擦枪走火。2023年5月26号，美国空军一架飞机正在南海执行例行侦察任务，一架中共战斗机却危险地贴近飞行。此前几个月，在同一片海域，美国军机也曾因中共战机逼近至6米之内，不得不采取规避动作。中共这种危险的拦截和不安全接触，近年来不仅对美国，
对美国盟友也在急剧增加，而且没有任何缓解迹象。今年8月，中共发布了一段视频，声称在台湾海峡上空，中美直升机险些相撞。在南海，中国与菲律宾船只之间的领海对峙已成常态。澳大利亚国防部10月20号表示，澳洲空军一架飞机在南海上空执行巡逻任务时，一架中共战斗机以危险接近的距离释放了热焰弹。如今，中共这种军事挑衅事件演变成实际冲突的风险前所未有的提高。中共央视军事频道10月26号报道，近日，中共东部战区空军多支部队开展实战化训练，数架歼10以战斗编队飞赴某目标空域，多架轰6K赴台岛周边海空域展开模拟对抗训练。这些动作表明，尽管中共军队高层正在没完没了的大清洗，军心动摇，中共的狼性却没有改变，还是在不断挑战西方忍耐力的临界点，鼓动民族主义的反美情绪。实际上，中共的空战能力远不及美国。据美国新闻周刊10月14号报道，按照世界军机排名录，美国空军的空战能力稳居世界第一，美国海军的空战力排名第2，印度空军位列第6，中共还排在印度后面。而中共最新航空母舰福建号尽管配备电磁弹射系统，可让舰载机携带更重的武器和燃油起飞，但它的飞行甲板设计限制了同时起降的效率，增加了飞行操作风险。空中作战能力只有美国航母尼米兹的 60%， 而这艘航母是50年前制造的。中共炫耀的所谓高科技，在实战中很可能成为摆设和累赘。这样看来，川普不仅会玩扑克，就算是下围棋也是步步为营，正在把习近平困在十面埋伏之中。这里是大师局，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在黑暗中点燃希望。